今天我们要聊一个真实又发人深省的故事。一位65岁的女士因为糖尿病突然离世，更令人震惊的是，祸首竟然是她每天吃的早餐。她多年来一直坚持所谓清淡健康的早餐，自认为饮食很养生，没想到正是这日复一日的早餐习惯，悄悄把她推向了生命的悬崖。医生在检视她的生活细节后，忍不住大声呼吁，有4种常见的早餐组合一定要尽早停用，千万别再吃了。其中第3种，很多人还天天当成健康早餐，实际却是在加速病变。究竟是哪4种早餐这么可怕？又该拿什么来替代它们呢？接下来我们深入剖析，同时请营养师推荐最适合糖尿病患者食用的6种营养早餐，让大家吃得美味又控糖。在揭晓危险早餐之前，先让我们看看糖尿病可怕之处，以及为什么早餐这么重要。一提到糖尿病，很多人想到三高、高血糖、高血压、高血脂之一，觉得它不痛不痒，似乎没有高血压那样头晕目眩，也没有高血脂那样检查就超标。事实上，糖尿病是最隐形的杀手，它早期几乎没有明显症状，你不去检查，它就默不作声。等你感觉不对劲时，往往血糖已经长期失控，并发症悄然而至。更有不少人存在认识误区，尤其是中年女性朋友常掉进一个陷阱，我不胖，饮食很清淡，也不嗜甜，不可能血糖高。听起来有道理吧？但临床发现，近年来许多女性糖尿病患者并不肥胖，反而是一些自认饮食健康的人也不幸中招。医生深入分析发现，问题就卡在每天早上的餐桌上。很多人长期早餐吃错东西，却以为自己吃得很营养均衡，真等到血液中的糖变成了疾病，才恍然大悟，原来身体不是一下子垮掉的，而是被我们一口一口吃垮的。那么早餐吃错到底有多严重？俗话说，一日之计在于晨，早餐是唤醒身体代谢的开端。好的早餐能平稳血糖，保护胰岛功能，错的早餐则宛如在引爆身体的地雷。我们的胰脏每天清晨开始工作，就像一台发动机，如果一上来就被高负荷运转，长期下来肌腱就会磨损不堪。血糖也是如此，反复的大起大落会让胰岛细胞疲于奔命，最终功能衰竭，糖尿病就此找上门。因此，选对早餐就像给身体一个温和的早晨，而选错早餐无异于天天早上踩下血糖的油门踏板，油门一踩到底，车子起步猛冲，接下来就是难以刹车的失控状态。了解了这些原理，我们来看看是哪4种早餐最容易让血糖失控，看看你是否也中招。医生总结了临床上最伤血糖的4类早餐，它们都有一个共同点，不是糖分含量高，就是升糖速度快，长期食用等于慢性自杀。接下来我们逐一揭晓，千万对号入座，尽早更换这些不当的饮食习惯。很多人早晨图方便，或觉得吃得清淡有益健康，于是来一杯饮料配块点心，例如甜豆浆配蛋糕、奶茶配面包、果汁配煎饼等等，听上去分量不大。还有牛奶豆浆看似有营养，属于轻食早餐，但这其实是血糖的隐形加速器。问题出在哪里呢？一方面，含糖饮料、甜豆浆、果汁、奶茶等属于液体糖分，吸收速度比想象中还要快，空腹喝下一杯，很短时间内糖分就直冲血液，几乎没有任何缓冲。另一方面，搭配的蛋糕、白吐司、煎饼这类精致淀粉缺乏膳食纤维，转化成葡萄糖的速度也极快，两者结合可谓狼狈为奸。饮料让血糖扶摇直上，精致主食再往上一推，血糖曲线瞬间起飞。这种早餐后果就是餐后血糖猛飙，胰岛素被迫大量分泌来救火，久而久之，胰岛功能衰退，埋下糖尿病的祸根。许多人被这类早餐迷惑，是因为他们口味甜美，又觉得少油少盐，误以为这就是健康轻食，其实完全相反。想象一下，你早上还没开始工作，大脑却已被灌输大量简单糖，身体措手不及地分泌胰岛素处理，就好比刚上班就遇到巨量紧急任务，忙得团团转，一天下来胰脏怎能不累？所以高糖饮料配精致主食的早餐最伤身，但偏偏很多上班族都爱这么吃。那位离世的女士就是典型案例。
他习惯早上喝一杯甜豆浆，配一块小蛋糕，再加一根香蕉充饥，看似简单清淡，没有大鱼大肉，谁能想到却日积月累地推高了血糖负担，最终酿成大祸。另一类极常见的雷区早餐是高油脂、高淀粉的组合，典型代表如油条配豆浆、烧饼夹蛋、油煎葱油饼等传统早餐，还有西式的什锦大早餐、培根、油煎薯饼配面包等等。这类食物大多香脆可口，很有饱足感，但对血糖和心血管的危害不容小觑。首先，油炸面团类食物脂肪含量极高，脂肪消化速度慢，吃下肚后血糖上升，虽然没有刚才甜饮那么快，但高脂肪饮食会让胰岛素作用变差，长期看反而诱发胰岛素阻抗，让血糖更难控制。此外，早上吃太油腻，可能出现一种隐患，午餐前血糖偏高，因为大量油脂滞留在胃中，延缓胃排空，碳水的吸收被延后，但并不代表不吸收，而是在之后集中吸收，可能导致接近中午时血糖仍然居高不下。更糟的是，长期高油高热量早餐容易导致发胖，脂肪囤积会进一步恶化，胰岛素敏感性让血糖、血脂、血压、三高一起找上门。或许有人说，油条、烧饼我也不常吃，就算吃也是早上唯一的享受。不少中老年人早餐爱来份油条，加上觉得豆浆有营养，似乎一补一冲就平衡了。但豆浆若是含糖的更麻烦，一杯甜豆浆再配根油条，糖分加脂肪的双重负担直接拉升热量。就算豆浆是无糖的，高油的油条也会让整体餐后血脂血糖数值不理想。如果天天如此，体重悄悄上升，小腹日渐突出，糖尿病和心血管疾病的风险都会大幅增加。所以第二种早餐地雷就是这些高油杂物，偶尔解馋尚可，千万别天天当早餐吃。第三种，很多人还天天吃的早餐，乍听起来最无害，其实最具伪装性，这就是所谓清粥小菜式的清淡早餐。许多长辈或肠胃不好的人，早上喜欢来一碗热腾腾的白米粥，配几样小菜，如腌萝卜、酸菜或一两片薄饼、馒头。他们认为粥最养胃，清淡不刺激，又没有油水，很适合糖友或养生人士。但事实上恰恰相反，白粥的主要成分是白米碳水化合物，经长时间熬煮后，淀粉糊化非常彻底，消化吸收速度比白饭还快。空腹喝下一碗白粥，葡萄糖很快涌入血液，导致血糖迅猛攀升。而且白粥本身缺乏蛋白质和纤维，几乎没有可以延缓吸收的营养素。至于那些腌制小菜，虽然开胃下饭，含钠量极高，每天摄入大量盐分，会增加高血压和肾脏负担。长期以白粥配咸菜当早餐，看似清淡，其实营养严重失衡，碳水超标，蛋白质、维生素严重不足。很多中老年糖尿病患者都有这种误解，血糖高了以后要吃的清淡，早餐来碗稀饭是理所当然的养生之道，结果每天盛起一碗白粥下肚，血糖就在不知不觉中飙升。他们还以为没吃糖呢，怎么血糖还控制不好？答案就在这里，白米粥等同于一碗液体淀粉，对糖尿病人来说几乎和喝糖水区别不大。如果再搭配几口腌菜，盐分刺激血管收缩，更不利于糖尿病并发症、高血压、肾病等的控制。难怪医生感叹，这种传统清淡早餐其实是隐藏的伤身杀手。尤其第三种白粥小菜，真的是许多人天天早餐的首选，但请务必尽早停掉，为了自己的血糖着想。说完吃错的，再来说干脆不吃的。不少现代人早上不是没时间吃，就是刻意节食减肥，干脆不吃早餐，或者顶多喝杯黑咖啡，啃2口代餐棒就算交差。乍看之下，摄入热量更少了，应该更有力控制血糖和体重吧？大错特错，长期不吃早餐其实对糖代谢非常不利。人在空腹过久的状态下，身体会启动一种自我保护机制，胰岛素抵抗。简单说，就是细胞变得不那么听胰岛素的话，因为身体感觉我都没得到食物补充，得省着点用，结果可能导致胰岛素敏感度下降。等你中午吃饭时，血糖反而更难降下来。研究显示，经常不吃早餐的人，
胰岛素敏感性普遍较差，将来患2型糖尿病的风险不减反升。特别是40岁以上的女性朋友，本身就面临荷尔蒙变化，代谢变慢，如果早上不吃东西，表面上少摄取热量，但身体不得不透支自身的肝糖和肌肉来供能，长远看反而损害胰岛功能。还有的人虽然不完全不吃，但早餐极端单一，比如只喝一大杯黑咖啡提神，或只吃一点点代餐粉敷衍了事。这类极端轻食，早餐容易导致低血糖，接着身体反馈性的分泌升糖激素，可能让血糖忽低忽高，日内波动变大。不少糖友抱怨自己上午容易血糖乱，其实就是早上没好好吃饭惹的祸。总之，不吃早餐看似少吃一餐，其实是在跟身体玩火。短期可能让你觉得胃变小了，体重掉了点，但长期看易诱发隐性饥饿和暴饮暴食，反而不利于控糖和控制体重。小结一下，以上4种早餐误区，无论是高糖、高油、假清淡，还是干脆不吃，都会给身体挖坑。有人可能疑惑，难道早餐一定要吃得非常丰盛油腻才行吗？并不是，早餐的关键是均衡含稳定，既不能一味地多，也不能什么都不吃。我们真正怕的不是你吃了多少，而是吃得不对。知道了哪些雷区要避开，那正确的早餐究竟该怎么吃？接下来就请营养师来告诉大家，糖尿病友的早餐可以既营养美味，又有效稳定血糖。早餐吃对了，不仅提供满满能量，还能让一整天的血糖曲线更平稳。营养师强调，糖尿病患者或控糖人士的早餐应当包含以下要素：优质蛋白质、低 GI 碳水化合物、适量健康脂肪和膳食纤维。换句话说，一份理想的早餐应该有粗杂粮、主食，取代精致淀粉，有蛋奶、豆类等蛋白，有蔬菜水果，提供纤维和维生素。这样组合的餐点升糖速度慢，营养全面，还不容易很快饿。听起来有点抽象，没关系，我们直接看实例。以下6种由营养师精选的早餐组合，就是既美味又稳糖的范例，大家不妨参考搭配。1. 牛奶燕麦粥加水煮蛋加烫菠菜。这份早餐简单易做，用牛奶煮燕麦片当主食，搭配1颗水煮鸡蛋和1份烫菠菜。牛奶和鸡蛋提供丰富蛋白质和钙质，燕麦属于高纤维的粗粮，升糖指数低，而菠菜等深色叶菜富含膳食纤维和镁钾等矿物质。这样的组合可以延缓碳水吸收，避免血糖飙升，同时均衡地补充身体所需营养。吃完既有饱足感，又不会感到脑袋昏沉，是糖友理想的晨起开端。很多人吃错早餐，会觉得怎么越吃越想睡，那是因为血糖快速升高，又骤降，让人疲倦。而这份燕麦蛋奶早餐因为升糖平稳，反而让你精力更充沛。2. 全麦蛋蔬菜三明治加低脂牛奶。喜欢西式口味的朋友可以试试这款搭配：2片全麦吐司夹1个煎蛋，再加生菜、番茄片和少量火腿片，组成营养丰富的三明治。饮品则来1杯低脂牛奶，无糖豆浆也可以。全麦面包富含膳食纤维，消化慢，有助于避免血糖急剧上升。鸡蛋和火腿提供蛋白质，但要注意火腿量要少，以减少盐分油脂摄入。可以用去皮鸡胸肉片代替更佳。生菜和番茄提供维生素和纤维，一口咬下去，谷物的香气配上蛋香菜脆，非常满足。重点是热量适中，营养全面。很多糖友听到面包就怕，其实选对全麦无糖的就没问题。再加上蔬菜和蛋白的搭配，可以有效稳定餐后血糖。不妨偶尔换个口味，给自己做个健康三明治当早餐，快捷又均衡。3. 蔬菜豆腐脑加玉米杂粮馒头。这份是传统中式风味的健康改良版早餐。豆腐脑很多人爱吃，如果是不加糖浆，改加蔬菜碎和香菇熬成的鲜味豆腐脑，其实很适合糖友。嫩豆腐富含植物蛋白和钙，配上碎青菜、香菇丁一起煮，不仅美味，还增加纤维。搭配主食，我们选择一个玉米杂粮馒头，或称玉米窝窝头。用粗玉米粉含全麦粉制成的馒头，富含纤维含维生素，比白馒头升糖慢，更有饱腹感。这样一碗一馒头组合，比起常见的白米粥配油条，不仅蛋白质足够，纤维满满，还大大减少了油脂和精致淀粉。
咸口的豆腐脑暖胃又开胃，再咬一口粗粮馒头，香甜松软。营养师称这组合是血糖好朋友，能让您的血糖曲线保持平稳。不过要注意，市售豆腐脑很多加了过量盐、酱油调味，糖友在家做可以清淡为宜，或控制酱料用量，毕竟钠摄取也要留意哦。4. 蔬菜肉丝荞麦面加无糖豆浆。喜欢吃面的朋友有福了。糖尿病患者并非不能吃面条，关键是要选择杂粮面条，并搭配丰富配料。例如这款早餐用荞麦面条当主食，加上满满的蔬菜和瘦肉丝，一起煮成一碗热腾腾的汤面。荞麦属于低 GI 谷物，比起白面条对血糖影响小很多。青菜、红萝卜等纤维和维生素丰富，肉丝提供蛋白和铁质，一碗下肚，既有谷物的碳水，又有肉蛋白和菜，非常均衡。再配上一杯无糖豆浆当饮品，补充更多蛋白质含液体，这顿吃完绝对既饱足又安心，血糖不会飙，营养也够全面。需要提醒的是，煮面时少放盐和油，清淡煮法更健康。如果没有荞麦面，用全麦挂面或杂粮面替代也可以，重点是避免精白面条。有了蛋白和纤维的帮助，一碗面也能吃得血糖平稳哦。5. 三鲜水饺加无糖豆浆加凉拌青菜。中式早餐当中，水饺其实是相对友善糖友的选择之一，关键是注意馅料含分量。我们这里推荐的是三鲜饺子，典型馅料是肉末、虾仁、韭菜或白菜等蔬菜混合，搭配一杯无糖豆浆，再加一小碟凉拌烫青菜。为什么水饺不错呢？因为相比白粥面包，水饺皮虽然也是精粉，但馅料中有丰富的蛋白和蔬菜，能降低整体 GI 值。如果是自己包饺子，可以用部分全麦面粉和高纤菜馅，让升糖影响更低。三鲜馅本身营养丰富，有肉、有海鲜、有菜，味道鲜美，不用蘸太多酱就很好吃。搭配豆浆进一步补充蛋白质和钙质，青菜提供纤维和维生素。一餐里面有主食、饺子皮，也有丰富菜肉和蛋白饮品，构成一个均衡的早餐盘。需要注意的是，饺子不要贪多，6个左右中等大小的饺子，加上配饮配菜，就足够一顿早餐的分量了。而且最好选择清蒸或水煮饺子，避免煎饺增加多余油脂。这样吃既满足口腹之欲，又能稳住血糖，一举两得。6. 蒸地瓜或玉米加水煮蛋加无糖优酪乳加凉拌花椰菜。最后这款是简单易行的综合营养早餐，主食部分可以在红薯、地瓜和玉米之间选一样，都属于高纤维的根茎类，升糖速度比白面包、白馒头慢，而且富含贝塔、胡萝卜素和钾等营养。搭配一颗水煮蛋补充蛋白质，再来一杯无糖优酪乳，优格提供益生菌和钙质。另外别忘了配一份蔬菜，例如凉拌花椰菜或者小黄瓜、番茄片等都行。这套组合看似平凡，实际非常丰盛。地瓜玉米吃了有饱足感，且不易迅速升糖。蛋汉和优酪乳让营养更全面，蔬菜则提供纤维，让血糖上升更平缓。许多糖友早餐喜欢吃烤地瓜或水煮玉米，这其实是个好习惯。重点是加上蛋白质和蔬菜来构成均衡的一餐。吃完后血糖缓步上升，不会出现猛冲后急坠的情况，人也比较有精神。不妨准备好煮熟的地瓜或玉米，早上热一下，搭配其他食物，就能快速完成这套营养早餐。以上6种早餐搭配是营养师特别推荐给糖尿病患者及想控制血糖的人参考的范例。当然并不是说只有这6种吃法，重点在于掌握均衡搭配，低 GI 为主，多纤维蛋白的原则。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举一反三，比如全麦面包可以换成杂粮馒头或糙米饭团，牛奶可以换成无糖豆浆或优酪乳，蔬菜种类也可多样化。只要记住主食粗杂粮代替精白，蛋白质一定要有，蔬菜不可缺席，甜饮料和精制糖要远离，你就能创造出属于自己的健康早餐菜单。回到开头那位不幸的女士，她的经验教训提醒我们，每天的早餐看似平凡，却足以决定健康的走向。也许你现在血糖还算正常，也千万别大意。那些年复一年养成的饮食习惯，要么在滋养身体，要么在悄悄伤害它。
糖尿病并非一夕之间冒出，很多时候是日积月累的结果，而早餐作为一天的第一餐，更是关键中的关键。所幸的是，改变永远不嫌晚。从明天开始，审视一下自己的早餐，是不是总有含糖饮料、精白面包在你的餐桌？是不是爱吃油炸酥脆的东西来满足味蕾？是不是错把白粥当养生圣品，或者干脆不吃让胃空转？如果有，很高兴你读到了这里，现在就是调整的最好时机。马上行动，避开那4种让血糖失控的早餐雷区，尝试我们介绍的营养早餐组合。刚开始可能需要一点点计划和准备，但你的身体一定会感谢你。稳定的血糖会让你一整天精力更旺，心情更好，长期看更能预防糖尿病并发症的侵袭。记住，身体最怕的不是吃多，而是吃错。让我们从一份对的早餐开始，掌控自己的健康命运。每天早晨睁开眼，给自己来一餐营养丰富又稳定血糖的早餐，为一天的生活注入正能量。别让无知和侥幸毁掉健康。现在就把早餐吃对，远离糖尿病的阴影，迎向更长久的幸福人生。祝愿大家都能早餐吃得安心，吃出健康，从此告别那悄然无声的隐形杀手。糖尿病不可怕，只要我们管好嘴，迈开腿，特别是管好每天的早餐，就一定能战胜甜蜜的负担，守护自己的未来。